六月八日消息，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现年36岁的韩国演员全智贤于2012年与崔和俊结婚，前年2月生一男孩，今年初再诞下第二名男婴，以为两子之母的全智贤早前已赴公拍广告，至今日终于在产后4个半月首度公开亮相。不过未知是否未完全恢复最佳状态的关系，全智贤以一身宽松装打扮登场，穿上松身裤，腰部与下身一显得较为臃肿，似乎产后未完全瘦身，但戴上墨镜的他依然心情大好，不时微笑挥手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